说少喝手摇饮，然后很容易甜的会长痘痘，然后又会蛀牙。他们就说拜托妈妈让我吃那个珍珠。对，对我们来讲就是喝一杯会觉得解忧愁。完了。然后对，然后你知道不会是 B 2的吧？因为我就在就是 B 2，你很不要脸。因为我们就在国父纪念馆那一带啊，所以其实手摇饮料纪念馆喝酒都会腻。那这是近期内就是比较新的牌子，因为我有买给我员工喝，然后员工说很好喝，就是红茶系列啊，因为他们家是主打红茶的。那我们家员工喜欢喝茶类，所以现在上班族看我们节目，正想要知道什么东西好吃，肚子饿的要死，然后现在推出一堆饮料。我跟你讲。就是它有那个珍珠啊，你知道你就是要靠珍珠填饱肚子。我们服务业像我们做美发，我们有时候中午真的很忙很累，我们就说拜托来一杯珍奶，我们会立刻哦，完全就是情绪就会放松下来。因为女孩子，因为我们店都女孩子啊，然后你没时间吃饭，所以你有一杯好喝的饮料真的会解忧愁。我女儿是这样跟我讲对，因为我都说少喝手摇饮，然后很容易甜的会长痘痘，然后又会蛀牙。他们就说拜托妈妈让我。吃那个珍珠，对，就是他咬珍珠，对，红茶的，喝看红茶，你说红茶好吃，我跟你讲要喝法兰西红茶，我想要一杯无糖的，无糖哦，我要红茶无糖，你知道这是什么？它就是他们有一个苦瓜加柠檬的。你知道吗？因为有时候中午如果你吃太饱，你会想睡觉，你回去上班真的是不行。我们来，因为我们没有得睡午觉，所以我就想要来一点不一样口味，就是很清爽。然后你又不会像那个绿茶，比如说柠檬绿茶会太瓜味，可是苦瓜柠檬你喝起来是顺的。然后现在要讲求健康，我觉得你可以喝，我因为有些红茶会很假假的。对，赵哥喝完觉得怎么样？不错啊，它这个法兰西，它喝起来跟我们一般的别的那个手摇店的老人茶那个味道又不一样。老人茶都喝热的，它这个手摇杯的这个人饮的茶，跟一般我们喝的一般的店有的。苦涩味比较重，尤其现在有一些不孝的店家用越南茶，哇，那味道好重，一喝就受不了。这不会，这个还专门清香，就是清香，对不对？这个茶的那个来源是林华泰的茶行，百年老茶行，百年老茶行，你知道这个茶行啊？这是百年老茶行。苦瓜这个真的，它真的好喝啦。哦，这个还不错，对不对？就是它是清爽，然后没有那个很奇怪的味道。对，因为我本身很喜欢苦瓜啊，不会感觉。对，跟我一样，居然都不敢吃，我超喜欢。我小时候就很讨厌苦瓜，然后我就说好苦哦，我妈说不苦怎么叫苦瓜？我说那谁要吃苦的东西？可是长大之后就苦瓜咸蛋。对啊，是不是很好吃？一定要必点。对，然后苦瓜做成这个饮料，是不是厉害？很搭。对啊，我刚刚喝的是觉得蛮厉害。